ธุสาธุสาธุอุปเส今日我個是原在到底這條經叫做還亡經，伊還亡是還，就是講啊 Brahma， 亡是啥亡，烈火的亡。這條經就是講啊，佛拆開62項人相信唔對咯。And then 我有講3日了，今日是第4日，我講啊未了，哈密蘇咱叫佛。伊是如來8個理由，我有講甲6個理由了。今日是第7個理由，甲第8個理由，我快了一個了，要 start 一個62個時間。and 這個就是第7個理由，哈密蘇咱叫伊做如來，因為伊啊，咱的釋迦牟尼佛，伊所教伊對物件，伊教教路人。He practices what he teaches. 所以你看，真正濟人有的先生教咯，伊講你著安尼做，你著安尼做，你著安尼做，但係伊家己無對，家己無做，所以安尼款的家主較濟較唔對，無好。You must 你教人，你著要家己安尼樣對，咱你 really 真是一個 religious teacher 一個家主來。所以咱的佛人，伊真正啦，伊叫你講。人袂使去聖地，你唔捌看到伊去聖地。人袂使講啊，自己講罵人、輕心嘅人，伊唔捌認心人。你看伊最若是做唔對，伊無講有 damn fool， 無，伊上個講哦，你戇人。安尼樣伊第一上講第一無好聽嘅話是你戇人，因為你做了這個事，結尾你大考。是無別人坎坷，是你坎坷，所以你講，按照你唔通，你就用安尼款嘅話啊。所以這個是第7個理由，人叫伊塔塔嘎達哦，如來，伊教安尼，伊對安尼，伊對安尼，伊教安尼樣，無像個別個家主安尼。你看伊教有效爸母，逐個人就要有效爸母。and then 你看有個家主啊。我再講有一個教伊教，你看伊人來要食飯啊，感謝阿爸，了阿爸嘛看，哇，我囝遮久要食飯過後 ，Thank you father and mother，Thank you my father， 伊講，了你講哇，遮久你學甲真正教啦，無啦，我唔是感謝這個阿爸，我感謝頂面的阿爸，所以你來想看人。不得教有效爸母，你看伊叫你講啊，真正有效爸母。你看我自己講你周邊的經咯，我有哪講我有哪流目油，你看伊教你人講，你就要教你爸母嚟食，你做會上了，那你爸母啲受苦，你就要教人嚟食，你就去做啥去食去，變得把吐了你來飼你爸母，你爸母今日無通食，所以教。正咱的爸母，咱有錢就要有錢甲伊，細漢甲大漢伊飼咱，逐對咱食嘅，穿嘅衫褲伊互伊慳累了買互咱，上擺咱會曉食頭路，咱把路才家己買。大嘅厝本是爸母嘅 ，and then 破病是爸母伫教咱。啊，有錢，伊講一個，你若是有錢，你是人；你若是無錢，你唔是人。啥唔是人是啥物啊？只有錢。禽獸餓鬼，伊人無情，所以你看不得教一對安尼。你看伊要死的時，你看伊笑甲無，伊個爸要死的時安怎樣？伊要去度伊個爸，要去度安怎？要去度講，互伊個爸脫離這生老病死。所以佢自己一去的時啊，伊傳經，最後尾到伊個爸食力，伊知講伊個爸會受教。伊去傳經了一下啊，佢自己伊個爸痰死過落汗，佢自己一死啦。然後伊講伊回想聽。My father has obtained 這個經蘇多達那跳出苦海了。你看第7年去天頂去傳經，哈密蘇去傳經去3個月大啲天頂，哈密蘇要達一馬證。所以這個啊，伊教呢，第7個理由人叫伊如來。第8個理由啊 ，He is called Tathagata in the sense of surpassing 31年天頂啊，大啲地極去個頂面。
真正管31年，拢总这通天下的，无一个众生会赢佛，达南伊界，达南伊地位，达南伊伫听经，无人会像甲伊安尼。逐人来听佛讲经，真正可惜，咱今日也无通拄着佛。若是今日，若是有影一个佛伫来讲经啊，你人逐人坐落去啊，一粒边家老你人本会听到。因为虾米事啊？不大会经啊，逐个会感动着人的心。and then 啊，逐人因来逐个讲经了，人爱起来找佛，佛世尊啊，但嘛你讲的经，上甲你讲，互我一人尔。So touching, so personalized， 就一个就是讲啊，伊做这边人第八个理由，人叫伊塔塔嘎达，因为虾米啊？无人会赢伊啊！这个31年，你虾米红讲，虾米讲 Brahma 安怎管？偏个界无人会赢伊，偏个这界限入中入定，无人会赢伊，偏个地位无人会赢伊。偏甲讲啊，伊安怎听伊经，无人会赢伊。and 伊要变身动力，无人会赢伊。人要做，伊会做互看。and 大啲这佛经嘅再来讲 ，He is called the Tathagata， 人叫伊如来，因为虾米？通天下嘅无一个会平平相甲伊安尼。这条人要注意 ，There is no one his equal。平平像甲伊安尼厉害，袂当找。所以有个人讲啊，向边本有一个佛，这边本一个佛，伫这边啊，若是安尼样，有影向边个一个佛，这边个一个佛，会讲佛会话无滴了，无啥有骗话了。因为伊讲啊，none my equal， 无一个人平像甲我，所以人若是看一个佛，伊会安尼圆满。That means 啊，伊真正学老佛。你记无这条经，我就讲虾米事？哪款人学老佛，就款人学老佛，把晒伊界真正清气。特别讲你学老啲界唔对，特别要看到我的强才，我的这特别的这个我的力，我虾米？佛理啦，就是讲搞看正，这个就是讲。逐人会明白这个八个理由，安怎咱叫伊是一个如来？伊偏甲王，全世界天顶的王一底王，伊讲如来means啥？王的王，甲了呢王斗起来 is number one。天公的天公，伊要因为虾米说这个space 啊，几百万 million 的这个三界 world systems。and 这个三界拢总有红光，有天光，咱这边 world system 31年有一个天光，咱合起来拢总的天光啊，咱会释迦牟尼佛啊，天光的天光，所以讲啊 ，Brahma 的 Brahma， 无人会赢伊，无人会拍倒伊啊，这个就是讲啊，第八个理由人叫伊做如来。所以落来我要刷落，要只讲这62个邪见，特别也未讲62个邪见，我要讲几项，互你人明白头先。头一项我要讲啊，有6号款的人啊，伊若是坐禅了，伊会看到伊正视虾米，1视、2视、3视、4视、5视，and 这个6号款的人会记正视的物件，即。头一号款是叫做 other sectarians， 别个外道教的人。你看佛教无像个别个教，笑别个教，不但无好笑别个教。不但讲啊，伊人若是对别个教，咱不应该去欺嫌伊人。伊人本有伊人的好，伊人要啥讲有个教讲啊，做啊去天顶，啊不但不讲啊，伊人要去天顶，互人去叫。这天顶伊人唔知讲是鸟出毒，甲伊本是上，伊人本加减做好。到伊人若是啥讲啊，伊通啊伫讲这外道教，较济伊伫讲是一个印度教。actually 有条是唔是印度教，伊是叫 Brahmanism。Brahmanism 是 Brahmins 的教 ，Brahmins 的教啊，伊人有坐禅，三摆伊人入定了伊人会记，伊人正视。
毋是讲伊会记甲了，伊会记甲40个大劫，一个大劫300,000 million 次 ，and then 伊会记40个大劫。你人会记一个大劫偌久，我免讲了，7支刀的马刀，100年一刀一个仙女来揉甲这个马刀了，马律是一个大劫，and 伊人会记甲40个大劫。所以这个是叫做外道教的人会，若是伊人正清气，伊人会看到40个大劫的正视，伊人会看到。佫有款的人是咱 ordinary 拜佛的人，你人拜佛的人是叫平常佛教徒的人。不但讲安尼款的人，因为伊人有了一个正见，相信对，伊人若是坐禅，伊人坐禅的路，伊看了较直。因伊人逐过若是有影一骨来坐禅，伊人会看到100个大劫甲1000个大劫。安尼你来要叫我讲几时，我本袂晓讲。一世咱来讲，若是人的岁数，他那是100岁，还是70几岁？安尼你看100个大劫，甲是1000个大劫，安尼的若是讲起来，这时间是真正长。这个是平常人了。平常的佛教徒，伊讲 ordinary disciples。第三个讲 great disciples， 达的佛啊，伊有几十个是叫做大罗汉，而咱的释迦牟尼佛伊有80个回向，叫做 great disciples。这个 great disciples 达的啊，伊第一教讲经，伊第一教啥讲贴啥物物件，伊第一教神通力，伊第一教去倒落讨物件有通食。像西瓦里，你看人真正济人塞罗尼，伊人爱下西瓦里的上帝出来，因为啥物事？西瓦里是一个大罗汉，伊去倒落伊有福气食。了，蒙格兰啊，莫建连，伊是 number one 神通力，萨利布达 number one 第一，伫这个伊想讲贴经，伊地位第一高，所以80个。这个80个叫做大罗汉，伊人若是坐禅，伊人会观到100,000个100,000大劫啊，毋是事啊，100,000大劫，伊人会看到正视甲了。and then 达的佛当中有一个叫做大罗汉甲二罗汉，咱的这个萨利布达是咱的这个佛释迦牟尼佛，伊大罗汉是萨利布达，第二罗汉是目犍连，and 这两个啊会看到咩啊？两个阿清基劫甲100,000大劫，正是一样的看。and 必这佛，无啊，毋是两千，这个阿清基劫甲100,000大劫，这个若是讲这个两个大罗汉，必这佛呐会看到一样正是两个阿清基劫甲100,000大劫。and 咱的佛，伊会看到，你每看会看到偌久？无限次 ，no infinity 伊会看，伊若要看就远本伊会看，伊无 limit 的，无戒止的。真正伊啥讲，伊会这个会看到伊正视，真正爸就对啦。and then 你查你看正视啊，若是外道教的啊，伊的地位啊，上甲这个配金青的官呐。若是讲平常人，伊会观上甲结交火会观，伊会看到正视，看到明上甲结交火呢。第三个叫做80个大罗汉，伊人会看到啊，伊会观上甲人也多来安尼会观。and then 伊个即个两个大罗汉啊，伊会看到上甲咧 morning star， 早起一粒星真大粒的咧，上甲迄个安尼观。and then 必这佛呢会看到伊观上个月亮15个时，你看到安尼观。特别三不达，咱的释迦牟尼佛个，伊会观上个日头的观安尼，伊若是要看几时，明伊看到安尼样。所以伫这边啊，我有讲。6号款的人会记，所以你人若是相信，你人若是讲相信我都教，你人本会看到后，若是有影，你人坐禅会看，特别要看到这个正视啊，有贪啥物，有当时看到一个看到人讲
看到就相信，看到就相信。有当时看到不应该相信。落来我要讲阿无心动力，因为虾米事啊？这个隔了我喊事我听这个讲啊，打电话要讲这个62的事件，有看到这心动力。人的界限，真正济人看到我要学这个线，我要学那线，都每看虾米事都要学界限。你话有个人这少年家搭过来找我，说安怎教我界什么线？我问讲你要做虾米啊？界限？我听讲界限了看到佛祖嘛，了我看到佛神路，嗰是答波来，你要看到神路做虾米？你去哪个神路真正济？伊讲唔系啦，我要看这个啦，人讲来咯，有时看到这个，了过一个摊来人来讲，我有力，我系惊破病，我系冇破病，我用我手做安尼，伊就好了，有力。所以讲安尼教，安尼你我买。这个是贪，你阿咪说咱界限那是要挂贪，到你那是界限要买这个行动力，你是对格甲这个线的咯。所以，假如对格你冲突，结尾来人讲走火入魔，所以两种人界限了尾后笑，就是因为伊爱贪，伊无讲 let go 放迄角，伊执着袂一个，是这条路呢？人变笑就是安尼，伊执着。所以，听我讲啊，行动力，人那是界限。界限了一谈，那是讲啊，较济那是无佛诶，萨萨那诶点声无佛经常听了，但人界限是叫做萨玛他线，萨玛他线啊，有当时伊互你一盘诶土，也是一拍诶火，伊叫你上紧土，甲尾来几点钟你上了，你举这个土走，一土一盘的土本有，你看你目睭你本看到这个土，咱一直关，日暝一直关，1年、2年、10年、20年，无掉到40-50年，噗，一日一弹人啊入定的时听无到，看无到，味无到，闻无到，拢总略紧点看 ，and then 嗰啲头伊叫入定头伊叫初丹定嗰啲一摊2丹定、3丹定、4丹定，穿开本无点去无了。安尼点声有当时伊有行动力，迄条这行动力有6号款的行动力，头一个行动力，individual。这个individual abinya， 这个individual abinya， 佛才讲啊，伊会飞伫天顶，伊会比地，伊会行伫水面，伊会变做一只马，一只鸟，一个狗，伊变做鸟飞来飞去，伊会变1身、2身、3身相。所以这个伊会变化，像个伫做把戏。特别若是讲无杀生啊，点声人若是界限有贪这行动力，伊个伫叫做大人世间世间法的在内，伊伫 still worldly， 伊未跳出苦海个。所以这个啊，有了安尼行动力，伊是互你讲会做把戏互人看。特别对你的贪嗔痴，伊无迄角，伊跌掉嘿。过了啊，几10年、几百年，这个贪嗔痴佫会浮起来。所以这个头一项的行动力，伊会变化。第二个行动力是你把所得面呀，这个就是啥物啊？伊个鱼啊，狗入来，伊若是要关啊，我的囝大伫英伦讲啥物话，按伊。关伊会听到，伊会惊伫讲虾米话。毋莫讲大伫即个世间，伊要听天公翁公伫讲虾米话，伊会听到翁公讲话。即有款的叫做天眼、天戏哦，天戏就是讲啊，伊人翁公有，翁公毋使落来看，你人啊，有当时大伫天顶的听啊，
若是家家落嘛，出事大天顶，了要听看，我查我到底做做咩？死鬼啊！因你命伊达波人暗暝，真久无虾米转来，讲你指甲嘛怎样咧？你早叫我洗衫咗你领位个了，弄出红个了。啊！伊遐明会听啊啦，然后喂查某囝会错红伫起了，伊人老人啊，所以会听着。都唔通讲啦，有当时你骂咧骂讲，阿妈你自己敢做乱话，我把你只换换，你个放屎，你只手笔落去，无人看，天顶会看着，听着，你伫骂，你点要做乱话，所以有人讲无人听啦，不要紧啦，我骂是骂啦，但是我笑，心肝慢啦，你笑袂出安尼话，就是无笑的时你才骂安尼话。所以这个叫你把说打，就是伊耳仔伊听着。所以人若是要讲啥物话，若是再讲逐个人讲有听我的话，你唔通用错话，你逐个用爽的话、暖的话，听了啊咯，爽的大灵哎，啊！你看我看破一空啊，你无看到是无？是噶，我唔知啦 ，sorry 啦，无了无事了。了你骂死你了！哎，Damn！ 你看我靠一空，你无看。我 Damn！ 我点想你看，我无别行通做啊！你囝安尼咬吵我自己敢就搞甲伊都搞袂得了，特别想你卡穿啊！对咩？做这个就是啊 ，always 做关系 ，imagine 啊，点想讲，我听苏安老讲啊，红公本会听我讲话，所以。Hello, darling. Hello, dear. 好，那听红公听到我啊，你这个家庭真正好。不管是红公来，你来这里帮拜遐个帮拜手，红公看到你来，他等你啲掂你过来是红公们互你掂着咧，就走个了。所以你把手打是第二个，第三，切多巴利亚阿宾呀，这个就是啥物啊？这个人伊若是谈第四个，这叫做。死淡定，咱伊会看到阿咩啊？伊看了啊，伊会知你伫想啥物。本是真正坎坷大，若是讲一个查某人坐仙了，伊会看到伊个查甫人点伫想啥物啊？本真正坎坷大甲伊啊，安怎样啊？有时查甫人啊，万一有时像我无水是水，但是我看了Miss Tan酷较水哦。他若是讲伊某来讲，大你我来有点见。安怎伊会知啊？哈，做一个会看到，所以听来咯，这物件，你人若是要出啦，但是唔通笑啦。第四个是不变尼瓦萨阿宾亚，这不变尼瓦萨呢阿宾亚是啥物啊？一个人坐闲了，伊会看到伊一时、定时或啥物，2时前或啥物，3时前或啥物，伊会看，像淡薄我讲啊，3摆。几那个大劫伊会看到，第五个亚他甘姆巴加阿宾亚，这个就是啥物啊？一个人伊若是有了安尼行动力，伊会看到，虾米事今日我跋倒卡车了卡子，这有一时我牙叉拍，我安尼拍到我有一时的时，所以知啊。虾米发生？原因是对伫倒落来，伊看到。What is the cause of everything in this world？ 这叫做原因结果，伊看到。这个唔使讲，你看，古时大啲这个 America 一个叫做大啲 Virginia 为一个 Agassiz 啊，你看是阿摩人，伊是 Christian 来，伊无相信讲因果。特别自己啊，伊破病了的时，伊老君翕落带时催眠术了买来的时啊，伊翕落大啲伊唔知人的时，伊讲出虾米事我的声无我阿嬷君安尼，因为我因果的故事我做安尼，伊讲出，了伊人跌起来买来的时，请的时，伊人佚佗来看，讲句讲话，路啦。虾米我当落讲安尼话，我就袂晓听，这虾米卡嘛因果虾米我就袂晓听。你看伊会讲出来，所以一个人 nothing special 讲因果虾米，
本来这个那个假使啊，真正出名，全世界啊，有个人啊，哈密有事啊，我阿毛管生物件，了写批给伊，了录给伊啦，讲录大得录没摆得录，咱遐边啊，伊想讲，伊翕落带死家己，翕落带死家己了，伊会想讲去查落厝了，正千几条，伊会查了，该几日伊写批给录了，哈密事咧阿毛管安尼录安尼故事录做哈密唔对，哈密唔对，伊讲出来了。个他那伊就叫做一个假使诶 institution， 到啲 Virginia、America 遐边啊，几十千条诶，即个伊啲伊人啊，逐日伊讲，甲了是原因结果，所以你看外头教本有会看到即个物件。即个是第5项诶，叫做神动力，特别有一号诶神动力是叫 Dhamma Abhinya， 即个 Dhamma Abhinya 就是啥物啊？佛讲啊。即个淡我讲的5个神动力，那是叫做世间内的法个 ，still worldly 个，无一个路限，你本会谈安尼的物件。特别即个他那叫做 Dhamma Abhinya， 即个就是讲界限，甲三拜一谈到叫做 superhuman consciousness， 甲跳出世间法的精神。安尼来谈到即个了的时啊，伊会度直直无。因为毒啊咩啊，三毒贪嗔痴伊直直无，即个来贪嗔痴无，伊是结尾来跳出这个苦海，所以这个物件就不大讲啊，同这个6号款的这个神动力，第一达的神动力就是讲啊，谈到这个Dhamma Abhinya，佛点点教拢种人，唔通去对迄个5项的神动力，你会变化，你会行伫水面，你会比地，这个甲了拢种啊。人若是有了这个5项的神动力，人的我真正大。所以你看真正济人，伊济到伊有神动力，加减，伊会加减做人啊，会医人加减淡薄呢。哦，伊要医人，伊要啥物？伊要卖名声，卖啥物？特别伊会贪嗔痴袂合格。所以这个第6个啦，不大讲，第一达就是讲啊，这个3拜你谈到这 superhuman consciousness。讲跳出世间法的这个精神，然后你脱离这个贪嗔痴，你唔使来生老病死。所以这个就是讲啊，神动力。他那落来我要听，好多人这个讲62个邪见，62个邪见啊，人拢总着掠，大致这个世间透这个邪见，我要讲就是讲啊，这个叫做常见，常。逐项，虽然我讲逐项无永远，无影永远。伊讲啊，你看这个我真正永远啊！你看这个山永远，你看这个工大，你看永远，伊 building， 到落你讲无永远，安尼用的铁甲了，咱们砖甲铁，慢慢无袂讲无去，点点有。你讲这个就是头一个的邪见，就是讲拢总永远。这个人啊，伊若是讲这个叫做常见，有4号款的常见。特别有头1号款，我要讲啊，伊人安怎真正济啊？伊讲啊，这个我是永远。你看这个我，古时我是一个，我古时是个人啊。了今日我来出世做人，做一等人，这是永远的物件。上回的一个我，向边死了，落来出世这边死了，佮出世大陆。所以讲的这个啊，这个伊无明白，伊爱摕这个五蕴来做我。五蕴是啥物啊？色、受、想、行、识。头一个识就是讲啊上句，所以点点爱讲啊，这上句是我，上这个上句，20年前阮这个上句，他那过了20年，各原在这个上句，这个伊叫做常见 ，permanent， eternal， 无变。把咱的想法，20年前的时，我头毛他那头毛白
20年前嘅时，我喙齿个有，睇下我喙齿直直无。20年前嘅时，双双直直变，直直变。所以啊，头一项伊人无明白啊，伊人看上句是我，但这个我是永远。第二项啊，有的人伊看，伊原在这上句直直来分开，人直直笑，直直笑，直直来分开。伊讲，这个上句唔是我啦，我有伫这个上句啦。伊听安尼讲 ，body is the self， 头一项阿莫话。第二个讲 ，body has a self， 这个上句有一个我，唔知伫倒落位啦，有一个我，嗰个我像个灵魂。第三个讲，大啲这内面的，大啲上句的内面有一个我，灵魂唔知伫倒落，有的人讲伫心，有的人讲伫头壳嘴，有的人讲伫倒落唔知。and 嗰一条款的人，伊讲有这个我的内面啊，是这个上句。所以你人看阿摩话，你听啊 ，body is the self， body has a self。Inside the body there is a cell. Inside the cell is the body. 所以人话我听嘛，这个上句是我，这个上句有一个我，第二项。伊无讲这上句是我，这个上句有一个我，唔知伫外面啊内面我唔知。咱第三项伊讲，到底上句内面有一个我，咱第四项，这个我内面有一个上句，所以这个人啊，伊听安尼啊，伊相信唔着路了，佛讲唔着路。有诶搁较高，伊直直听安尼做，伊讲到那是上句是我，感觉本是我。我是感觉，感觉内面是我，这个感觉的，这感觉位有一个我，安尼伫分开，所以伊这个五项色、受、想、行、识，一项伊分做4项，五色五蕴伊分做25款的我，所以这个就是讲啊，伊听这个啊，伊讲啊，达的众生有一个灵魂。心魂，那是死了，嗰个灵魂啊，这有人叫心魂或灵魂，伊无变诶，伊渐渐游唔知伫倒落，你讲游本唔对，你讲错本唔对，特别这个那是死了，飘伊飞了，伊去入别个上句，那伊去出事了，所以这个就是常见，相信有一项啊未变诶，伊。一位伊去出事，伊出事了，伊谈一个上句了，伊直直大，所以这个叫做常见。你讲这个灵魂啊，未变的，渐渐安尼样的，你看袂着，特别伊渐渐安尼样。伊若是讲渐渐安尼样，本是唔对，因为虾米事啊？人若是坐禅了，伊心若是入定了。伊谈到这个叫做入定了，伊的这个上句本会变。到你若是讲这个上句是我，你来想看上句若是我个未变，特别人若是谈到刹那了啊，伊要变会变。所以若是讲永远未变，你安怎要出来行动力未？所以你看下这一条经安尼，有一个囡仔7岁囡仔，呼的点声。伊坐禅真正搞，伊谈到4个罗汉7岁呢，伊入来的时候，佛伫讲经的时候入来咯，佛看到别个回声，也伊头壳啪，啪，囡仔，做回声好无？佛看到这老回声，伫拍咧囡仔头壳，唔知讲咧老回声，1个罗汉本无，特别这个7岁囝4个罗汉，所以佛就伫要学知。讲啊，你人唔通咬官的头壳，伊是4个罗汉。了佛直接讲啊，我想要我的脚垃圾无爽，我想要
用我的脚要撞一个一个印度大山一个水，我要摕个力安怎大大的水，我要洗我的脚。and then 这个7岁囡仔讲，好，佛世尊，我去摕下路，正千机跳，你看，这下呢，伊举一个钉耙，噗一飞去，然后迄个和尚他妈拍伊头壳，哎哟，死啊啦！我他妈个拍伊头壳，他那一飞去了，然后你看，伊去拖水的时，伊去到个那山，印度大山要拖水的时，向边海陵王。卖互伊看衰这个7岁囝，咱讲，这个7岁囝甲伊讲，哦，哪个紧，喂王，我要摕淡薄，我要讨淡薄水互我的先生。你要摕我的水啊？你出个功夫来互我看。若是你拍赢我，你才会使摕水。咱你看这个囡仔，无够一个字呢，伊噗一飞去天顶，讲互隆中的人讲听，这个灵王卖互我水，伊叫我讲出功夫，我爱路人人讲来看，那规个天顶满个了在看，这个囡仔要出功夫，甲这个灵王，这个囡仔坐落去那一入定，这入定呢，伊变一身的香菇，12里的大，1里7支就7 times 12 84 84支跳的大，and then 伊带去咧灵王，嗰时咧灵王按照伊用嘅行动力，伊开个头壳，砍伊规个蚵，咧蚵本是几若10支跳，那伊这个囡仔7岁，伊变咗一个叫做 Brahma， 就 Brahma 84支跳的大，击落咧灵王。咱就日落去呢，一水转起来，一闪了水来夹走。所以这个你看，虾米事伊因为讲啊，这个我，那是你讲香菇是我，香菇会变，他们这个我本来变大会变细，但是人相信讲，这个我未变的，未看到的，油的，渐渐油安尼。所以伊看，你这边互你看，这个安尼款会见唔对。所以这个咱他来问看，安怎人敢讲这个啊？安怎还没属于人讲啊？这个我是真正常稳啊，无啥讲实的物件无变的，永远定就是安尼样。因为伊人坐禅了，伊人谈到咧，会看到伊人正时、前一时、两时、3时。伊人会看到甲100千时，伊人就看到这100千时，伊讲啊，即时我出世伫倒落，我命虾米；过一时我出世倒落，了我命虾米，我食虾米，我阿爸一嘴，我阿妈一嘴，然后我死了，我过出世倒落，伊看到这个我，即时，了过来出世，过一时，过来出世，过一时，300伊会看到100千时。伊会看到了，伊讲，因为我目睭，因为我坐禅，我现然看明，我一时出世做虾米，我第2时出世做虾米，第3时出世啊做虾米，这个我常永远的物件无变的，所以今日我相信讲，这个我是实在的物件，常的物件，无变的物件。伫这边伊人确定。我人慢买来听，安怎会唔对？因为人是一个名色呢，这个名色呢，这个名色是生个化，伊看做常，无生无化，所以这边唔对，这个唔对，不大讲对伫倒落来，对伊现人坐禅，伊看到一时安尼，一时安尼。了，你要叫伊无相信，伊讲我现然看到，你安怎会讲袂使去相信安尼样物件？所以这个就是头一号款的叫做邪见，伊看唔到了。你佛讲啊，咱所看的物件，still 个无实在。你会叫我逐个讲，你看你举一泡火，了你下一条树，了你看伊就咩？你看到咩？看到一个圆壳。这个圆壳是无实在，
正是一拍火呢，伊走来走去，咱看到一个圆壳。今日人看到青，你讲啦，我现在目睭看到有只青啦，有只青。你若是讲有行动力，拼一下去去青，迄个青无了诶。1,000年、2,000年，迄个青化了无了 ，destroy。所以今日科学本真明讲啊，真正一粒青，唔是青了，化了无了，特别伊火嗰啲来个，袂，伊火啊三百啊，伊就要摕2-3 million年，2-3 million年，伊火把你大向边，会搞甲咱这个地球，佢再有咧青无了，散了，去浪着无了。特别伊拍火嗰啲来袂了，所以你看到物件，本是袂使讲，只系讲我就要相信。所以这个是叫做头一个邪见。第二个邪见是咩啊？一个人伊坐禅了，伊唔是看到100,000啊，伊看到10个大劫。这个虾米事伊会看到10个大劫？因为伊坐禅，伊会禅较悬顶。你看真正坐人坐 rising falling， 特别坐到5年6年无半项，虾米事无半项？伊个集中无聊诶，伊个搭在起落，伊无看到明，一粒的起，一粒的落，一粒的起，一粒的落，伊无。伊看到空起空落，空起空落，这个是啥无聊啊？然后伊抓一只钱嘛，哇！你钱嘛咧大只，一只钱嘛做了规家较稳的只，特别你爬起来、杀起来，噗！那边水个盐水个了一大吨，伊人叫拍钱。所以这个坐禅有悬顶、中顶、甲下顶，所以下顶的人会看到100,000事。所以中顶的人会看到10个这个大劫，and then 较悬顶会看到40个大劫，这个个是叫做外道教的人俩。所以真正侪人讲啊，我人会做这个行动啦，我人会做这行动啦，咱接受搞，特别 what is the use？ 看这行动啦，要做啥物？贪嗔痴，你贪心上到摇落鬼个呢？你身体上到鬼啊呢？你讲上牛客个呢？要做啥物？所以这个就是第二个邪见，伊会看到10个大劫情，因为啥物事伊会看到安尼坐，因为伊坐禅伊会悬顶，伊集中真正悬顶，伊会定真正悬顶，伊本就看到安尼。哇！安10个大劫，我看到安尼，我出事得咯，我出事这一个所在，我陪了我安怎样？我挨毒，我安怎样？我命虾米？我阿妈命虾米？了我食物件虾米？我食巧，大人食剩我食，个落一时我做虾米？我做牛鬼，然我伫食虾米？晒血贪偏椒啊！了我安怎去得咯？我做虾米？了，未来我死了，我去到落地狱，伊看到明一行，到伊看到明，伊讲，现在这个我是有影的，这个我万一佫出事伫地狱，万一佫出事伫天顶，万一佫出事做人，万一佫出事做恶鬼，你敢讲这个我无影，我现在看到有影，所以这个是第二个邪见，伊会看到10个大劫，迄个第三个邪见是啥物啊？伊看到40个大劫，伊会这集中真正悬，所以伊讲啊，我看到明啊，这病死了，走去向病出事，这病死了，走去向病出事。了你叫我讲这个我无影，我无相信，甲了着了这个3项。嗰一项落来啊，一个就是哎呀咩？第4项的邪见是咩？是就好款的人，伊无坐禅呢，特别伊渐伊下开真正坐，滴声，伊听我说安怎讲咧，
菩萨的经，即时一出世做虾米，嗰一时一出世做虾米，嗰一时咱的佛出世做虾米。啊，到底那是伊，那你看啥？这一千经，较早的时伊出世做虾米？啊，维山达拉王，啊，维山达拉王啊，头头伊出世到天宫的天顶，天宫的天顶了你看，伊落来出世做维山达拉王，啊，维山达拉王了，伊出世死了，伊出世倒数天，倒数天了，伊落来出世做悉达多太子。后来就是一灵魂啦，一灵魂万一古在啲天宫的天顶落来做人，这灵魂起这倒数天听台点声，噗一个落来投胎，伊入的嘛会不到，有一项物件啥样呢？像我会记古时我做囡仔，逐个看翁公仔册，了4前几啲困了就无掂一只啊。唔使4前几4定3啲困啊，3定来咧，你8对来嘅是几十年无看到，咧看到一个物件18好咁样，了伊都惊写钱写了是写到伊啥物伊灵魂，什么这边说破病，什么死啊，3定来咧，所以这个灵魂啊无是无影嘅物件。嗰一项啊，咱逐个翁公仔爱话，即有时啊。会上这线，了这边噗一行了出了，还没出灵魂出，这个灵魂是大人这边再来，就是讲上有照这个物件一飞去，了去行了转来，所以这个就是大人这个大妈话讲啊，顶面上的这叫做下见，叫做上见 ，permanent。something 这灵魂啊，未无的，所以这个第四个下见，伊就是点摕来想，听故事一条讲，有灵魂来出世了个死了个出世8位死了个出世8位，这个啦是灵魂，这个伊摕来想的。按这个想的有4号款的人，一号他那一听故事，佛的故事。佛唔捌讲错话，而佛唔捌是啥讲话。伊讲伊一时伊做虾米，一时做虾米，所以伊相信佛的故事。然后伊讲，就是啦，伊灵魂啦，万一出事情，万一出事那边，万一出事这边，万一出事那边，所以伊相信这个灵魂是叫做常无变永远，这个唔对。第二款啊，伊用想虾米？因为世间只要来咯，有个人来出事，细汉，伊会记虾米啊？一闹事情伊会记。上个佢自己一个前下个1978年，到啲马斯高人在俄罗斯，这个摩托车就无点去弄到一个老人80岁，然后入了军厝，而这老人故时是做 major 一个病头。安尼在入了军厝的时，伊是俄罗斯的人讲俄罗斯话，不要讲别项话。嘛在天军伊讲法国话，咱俄罗斯的话伊不晓讲。安尼人问伊讲，虾米日子？伊讲1867。了你伫做虾米？我伫发一个新款的钱。你是做虾米？我是做病头。名虾米？伊讲伊名。了你头家一句，我的头家是 Napoleon No. 3， and then 伊人俄罗斯去开一个 archives history， 古早的历史，看有影，安尼日子 Napoleon No. 3发明一个新款的钱，所以伊人看有影。then 万一句啊，马仔伊人讲催眠术伊个讲啊，即个讲无讲法国话，伊假如讲一个伊集的话。安尼每看虾米日子来讲伊集，虾米伊王是名菲罗，虾米菲罗，来你讲伊即伊集的话，那隔几日伊人个心脑袋是，伊讲就无鸟的话，别人的话，安尼买来啊，伊人俄罗斯写讲啊，大只抢人去咧老军厝点心脑袋是，伊一个心脑袋啊，催眠术伊一个伊讲无像话，安尼讲的话拢总是。过了的事 ，and then 伊会记734，
所以这个啊，因为伊人会记这个几哪事啊，伊人才讲哦，有灵魂，这个灵魂啊来出世，了过去做别项，了过再出世，过做别项，一项安尼。所以伊人他那真正济发明，他那世界真正济阿嬷囝是别个位的囝，伊人细汉会记前遐久的，前一世、两世、三世。这个就是因为这个安尼会记，这个伊人会摕来想，哦，定就是灵魂。这个上句是放迄角，灵魂200位300位。第三项啊，有的人啊，因为伊对贪，伊摕来想，我这世真正快乐，逐项我有，我累巴扎，我逐项有，我有厝，我有摩托车，我有虾米。正时本是安尼啦，了将来本是安尼啦，所以摕来安尼想。按这个款大致马来亚第一坐了，因为虾米所以讲，他那我有啦，我有厝，我有查某囝，我有路财。他那我要死了的时候，我嘛是卖安尼物件，所以我卖按摩楼。特别有当时伊大致他那世间的时，伊的厝是德国厝。他那伊要过死的时，讲你做一个纸的按摩楼互我，当然我卖按摩楼，这个就是执着甲对贪伊爱，伊爱讲我按摩楼。但你大致这边世间，逐暝伊看 TV 看无下，你讲后过来有死了，你烧 TV 互我，我卖 TV。所以这个个了就是第三号款的，伊想虾米，伊也甲伊会谈，想虾米伊会谈。咱讲这个我是永远的。他那你看我跟食油炒，你当然啦，摆我时你就要做油炒啊。了他那就是有的查某讲啊，我阿爸跟食薄饼煎啊，那咱慢在要清明的时，我要煎薄饼煎可以食，是执着着，这个就是伊人摕来想，这个我是permanent的。伊他那啦，你若是讲啦，伊古时做人的时爱食薄饼煎，他那若出世做五鬼，薄饼煎袂入哦。顶壳壳哦，一粒肥粉袂入哦，所以人你看爱这个物件，贪啊我快乐，后世我搁爱快乐，前世我本来就快乐，但所以我这时我无烦恼，这个就是好命的人，所以贪啊的人歹命本不讲我好命，我贪啊卖厝，我卖虾米，了贪啊若是做bank是做财富，伊本有会讲，贪啊死本讲哦。我死的时你烧石破好啊，他那石破本有卖。了个不要紧啊，这季我听讲啊，有一个福建啊，伊人卖一捆的纸，了因为虾米算啊？大致这个伊他那有厝有家兰，有地有园，他那咧一捆的纸，每人讲虾米物件来，这一捆纸，这个是家兰啊，家兰到咯，地基的地啊。哎呀，啊未死，地基嘅地了啊，惨啊！个家人啊要去做虾米？地基嘅地托下是火炭哦，你要去做大地啊？这惨啊！所以这个是第三号款的邪见，拢总的执着。这时我真快乐，后时我就快乐。个第四号款的伊摕来想，伊来想虾米啊？伊讲啊，这个我无变的。你看哦，一时我会记，两时我会记，三时我会记，那是会变啊。前下久我是讲啦，我是叫人家名南无啥物，前下久我是南无啥物，了上迄个我，今日来出世做长人。了若是讲啊，你若是讲一个无永远一个我啊，这个理由唔对，知无？因为虾米说前时我做，前时我做无好。他那我做正事做无好，即是生就别人了，长人了，所以咱们啥物做无好，这个今日事我攞来啲受苦，唔对哦。你特别想嗰个人就对啦，想嗰个人做唔对，特别拍嗰个人，嗰个人做唔对，你去拍别人唔对哦。因果你是说拍人啊，袂使啊。特别因果要拍，咱们啥物无治了啊？咱们啥物变做事我攞去了啊？所以你拍事我攞。因为安尼伊人想安尼理由，伊讲这个我定就想，所以你看事安怎正伊心有那么啥物的心哦，你把你拍伊把你才会听，所以伊人讲这个感觉是永远的物件，
所以到这边我听这死的声音，好多人听，直直去直直深，这个 sorry， 这个故事较无了，安尼他们说这个声音是较深的经，然后若是讲人听了较爱困 ，sorry 啊，我无 sorry 通讲人听，这个甲了直直去较深了啊。所以后个礼拜我再个刷落，他那位了四项叫做邪见，叫做相见。相 means permanent， 这个我，这个灵魂，这个是永远的物件，无变的物件。所以到这边咱来回想，一当面呀的人好多，苏吉达hondunya tayo。Idang menya tinang hutu Sukitang hontunya tayo Idang menya tinang hutu Sukitang hontunya tayo Itawakta caamhehi Sambatang punya sampadang Sabe dewa Sabe satta, sabe buddha, anumodanto, sabe sampati siddhya, sadhu, sadhu, sadhu. Bhavatu sabba mangalang rakkantu sabba devata, sabba buddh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Bhavatu sabba mangalang rakkantu sabba devata, Sabba dhamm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bhavatu sabba mangalang rakantu sabba devata sabba sankhanu bhavena sada soti bhavantu te ตุ้ยร้องจ้องเพลงอัน